什么动静？是啊，我去瞧瞧。齐贵人，姐姐，我来和你作伴了。怎么妹妹搬来也不跟我说一声，我好替妹妹安排呀？我才到宫中，见了姐姐便觉得亲切，又看碎玉轩就姐姐一个人出场，男女两清，所以妹妹特意求了皇上和皇后来和姐姐同住。可是碎玉轩偏远，如何能和储秀宫相比呢？姐姐别嫌弃我自作主张。